日头用伊的温暖普照大地，但是伊总是甲每一天最后的光彩奉献予淡水河。叶俊霖作词，洪一峰作曲的《淡水暮色》，写情写景，暗藏着创作者对迄个时代的忧心。岁月无情，但是伫淡水的某一寡所在，时间会做感情的停困。西班牙人起造，荷兰人创建的红门城，互人敬仰的画家陈定甫曾经伫遮写生。英国领事馆德基历史洋行，甲咱讲，当年世界强权抢夺殖民地时代，葡美港是迄页历史的焦点之一。伟大的传教士马偕伫遮行医、传教、办学校。迄年淡水河的漏水，曾经送载着马偕的茶船去到噶玛兰。后来淡水河的漏水嘛吸引老船务来甲淡水亲近。既然予伊17岁就有机会走远洋商船看世界，嘛是既然予伊落船了后去出版社上班。30年期间，伊为杂册做到总经理。又阁是既然为出版社退休了后，伊成做淡水河边的一个陶艺家。日本米其林级数的餐厅，台湾有名的饭店，拢指名使用伊的作品。面对这么大量的订单，老船务也是为练图、纠批、收批、涂釉、进釉、出釉，一个人才有时间来去做。有伫创作期间，有一个远远的朋友叫孤单，所以成就伊的作品叫做陪伴。对人甲生活的陪伴。毋是看水，是日常三餐食茶啉酒的陪伴，亲像红门城对河尾港的陪伴，亲像马偕对台湾的陪伴，亲像陈定甫的画作，亲像《淡水暮色》这首歌曲，亲像淡水河对淡水这个城市永远的陪伴。